关注四眼生物馆，带你看遍天下奇珍异兽。Hello， 各位看官老爷，大家好，我是四眼哥。有一种海中生物比大熊猫还要珍贵，它就是海中的可爱精灵江豚。它是海中的微笑天使，肤色灰蓝，前额为龙，身体围靠双鳍游泳，眼睛如同柳叶弯曲，嘴角两边微微扬起，给人非常和睦友善的感觉。这只如此滑稽憨厚的大家伙到底是一只怎么样的生物？今天就和大家来认识一下吧。长江江豚是哺乳类的属海豚科的海中动物，江豚体长一般在 1.2 米至 1.9 米之间，体重约50至70公斤，寿命在20年左右，通常栖息在淡水与咸海水的交界海域中，分布在长江中下游一带。虽然它们貌似海豚，但其身上却没有背鳍。江豚通常性情活跃、调皮活泼，喜欢在江水中上蹿下跳。它们时而单只活动，时而三五成群。面对喜欢吃的金鳞鱼、鲈鱼等以及各种虾，会采取抱团包抄的行动进行捕食。对于体型稍大的猎物，它们将头部对准后便快速吞下；面对一些较小的鱼类，则都在衔在口中，然后一次性的吞下。由于其本身拥有天性非常强大的超声波定位功能，许多渔民都紧随江豚其后，一同寻找鱼群。可惜不幸的是，长江江豚数量由1991年的2850头，到了2006年已经不足1800头，而截止到2012年只剩下1200多头了。这里它们面临的主要威胁还是来自人类活动行为的影响，而今在人类活动频繁的地方，就基本见不到它们的身影了。例如在南京至扬州岸线航运一带，据科学家考察队统计，在2017年11月上旬至12月来来往往的货船多达3556辆，这使得江豚们不得不非常频繁地来规避来自船尾的螺旋的风险。而当江豚在遇到危险之时，其眼角会因为受到刺激分泌一种透明液体，似人类的眼泪。这似乎是对人们破坏他们家园环境的一种无言诉讼的表达方式，这不禁引起我们共同深思。5000多万年前，他们的祖先鲸类选择下海继续生存；2500万年前，从东海逆流而上，到达相对舒适的长江中下游领域和湖泊里。但自从有了人类在周边的干扰和打扰，包括早期过度的捕捞、用非法捕鱼具导致其受伤或者死亡。近现代以来，船运船舶海上空间挤占，巨大的噪音破坏了其超声波定位的捕食能力，水利工程、采砂泛滥，使得水质、水体，甚至水中生物种群结构组成改变等因素，这会不会很容易让人们联想到曾经灭绝消失的白鳍豚呢？2002年，地球上最后一个名奇迹的白鳍豚永远闭上了他的眼睛。为了杜绝和长江江豚灭绝赛跑的现象发生，2015年，农业部紧急启动了江豚迁地行动，同时开展了长江流域全面禁渔的人为保护措施。2017年全国两会上，中科院水生所副所长徐旭东等多位政协联名提议，建议将江豚升职为1级保护动物，得益于国家对长江流域的保护措施。2020年，可以看到某些地区已经有江豚欣欣临临的身影。不过这只能表示江豚种群数量下降的趋势得到有效遏制，但是要使种群数量恢复甚至正增长的难度还是非常之大，局势依旧严峻。路漫漫其修远兮，吾将上下而求索，这是国家及全人类为了保护江豚必须迈出的步子。国家做好江豚的保护宣传教育，提高公众野生动物的科学保护意识，严厉打击非法捕捉、滥食、交易等行为，人人做好相互指导、监督帮助，那江豚群戏水的画面便指日可待。